我也有，我直接到12点钟以后，到底的话是1599。1599，五个小时，你这规定的五个小时，那不可能陪你那么长。你有房间？哦，不在这边，然后再到。是是是的，你选一个吧。快餐是8块钱吧？对，我这飞机就是直接坐电脑坐在公安局那里。记者登记入住了这家酒店，接着在工作人员的带领下，记者被安排到了一个独立的包房。房屋区坐厅三位，住宿的看看房间。有个服啊。然后呢？养生。养生是什么？养生是正规按摩，199。多少？199。过了没多久，就领来了一名穿着睡衣的女子。一开始在记者的询问下，该女子并不承认有特殊服务。聊了一会，后果不其然，里面暗藏着特殊的服务。我也有，我直接到12点钟以后，到底的话是1599。1599，五个小时，你这规定的五个小时，那不可能陪你那么长时间。该女子口中的特殊服务，也就是色情服务，在这一家酒店中，每个客房都配有特殊模特，这一些模特，他们会为客人提供一些特殊的服务。1599元可以陪客人睡五个小时，如果觉得时间久，还有一个套餐。是999元80分钟。那你先喊个看看吧。我带你到那边去吧，因为女孩子她们穿的比较就是说比较露，前面有点男服务员，所以这样影响不好，你知道吗？那名睡衣女子将记者安排就位以后，随即就来了10位穿着暴露的女子。根据视频显示，这几名女子均是只穿着内衣，就站在记者的面前任她挑选。你有房间？哦，不在这边，然后再到。是是是的，你选一个吧。快餐是8块钱吧？对。记者明白了事情的原委后，让这些女孩都出去了，更换了套餐，选择了正常按摩。我们这里正常按摩的只做正常按摩，正常按摩的不是刚才这些人按的。10分钟后，一位身穿工作服的技师进来了。